开搓，红葡萄酒，其实它翻译过来是 black 黑葡萄酒，就跟那红茶似的 black tea。这是前菜，前菜先搓一顿，喝点酒。啊，我这是美奴啊，我一个人他就给我上了一瓶酒，倒是挺大方的，一点都不抠门啊。哈哈哈哈，西班牙人比较粗线条，比较豪放。这海虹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我让他给我多来点汤。就着这面包啊，这面包上面还搁一个小西红柿，待会儿可以把那汁儿啊擦在那面包表面上，还有那大蒜，那个蒜汁儿也擦在表面上，这样的话比较好吃啊。西班牙人习惯把这大蒜和这个番茄这个抹在面包的表面上，看着就好哈。你看这颜色，色香味形啊，俱佳。我要先喝酒了啊，葡萄酒，红葡萄酒，黑葡萄酒，开搓了。美好的一天啊，从这个美味的、营养丰富的午餐开始喽。